你知道演艺圈呢、啊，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现象，就是我觉得聪明的人就是聪明的，很多很会唱歌的人，其实戏也演得非常好。因为他们其实就对表演这件事情就是已经通了，很有感觉，很有感觉。你看像张学友，是，其实张学友歌唱得很好，其实他戏也演得非常好，戏演得好，然后也演歌舞剧，对，然后他是拿过金马奖的，他不只是歌神而已。所以接下来这位呢，不只可以入围金曲奖，然后呢，他也入围了金马奖，而且他也演音乐剧，是哇，是非常强的，全能全才，全才表演者。让我们欢迎何韵诗，欢迎。是真的是一个在舞台上非常亮眼、有明星感觉的一个人，是是 是、嗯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新专辑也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。但今天也要为我们来唱一下新专辑的歌，今天要唱新歌耶，好棒哦！这个好来啊，好什么？好来啊，来啊，唱哪一首啊？你这很随性耶，唱哪一首？进客栈，就唱这一首吧，就眼泪交。对，眼泪交，哎，忘记这个歌名了，不是国语歪掉了，眼泪交我的事，眼泪交我的事，掌声鼓励何韵诗。我能感觉你的身体藏了一座雪山，你不允许伤心融化你。手感觉我的心里留了一片海洋，拥抱你的眼泪释放内心的不安，心若澎湃就让它感情泛滥，我就在这让你依赖，好过一个人承担。谁学会笑着感叹，谁学会假装了是让你认为一定要强悍，不能哭得像小孩，谁说过人生苦短，我们用泪不轻弹，我想大海释放压抑的情感。我陪你走过难关，接受偶尔很悲观，我们的生命只有一些遗憾，雨后天不一定蓝，生因为人生苦短，泪就停下转一转，跟我大喊，哭出来才是真的勇敢。谢谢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后来上过百万奖，来过，这有点紧张耶，本来。我上来之前有做功课，就是有看一下你们的节目，嗯，但后来就来到这边，就一直有人说你带回来，就千万如果不知道呢，就立刻拿求救求救。反正他们弄得我很紧张哦，现在有点紧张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他们吓唬你，事实上很轻松的。反正他们就叫我不会学。对，为什么到现在还在外面流传这样子的话？工作人员谁说的？很明显看得出来，对哦，对，刚刚有个例子，土拨拨壳是什么？大家都知道。有的题目小虾很擅长，对，但有的范畴实在不是。就国语它其实很厉害，国语对，译文可能也 OK。嗯，好难哦。你看，他最近在考那个硕士嘛，乡土就不行了，乡土太难了，他真的不行。乡土还是靠同学了，靠小朋友。好，但是我挺看好何韵诗，因为何韵诗其实是高材生，他在香港念的是很好的学校，哎。不是吗？那是很好的学校啊，但只念到小学。我学历只到小学，你学历只到小学，啊、不是香港的学历到小学，吓我一跳。然后后来就到加拿大，然后你是、啊、你好像你是家里也有人是当老师吗？对，我爸妈都是老师，爸妈都是老师，但他们教的。我爸是教那个美术，美术，所以那到底艺术题你很 OK 吗？艺术 OK， 还不错，还不错。然后我妈是教数学，那也没问题啊。数学我真的不行，数学不行，你怎么就求饶了？没有，因为数学就是我学的是用英文还有法文的。哦，对，所以中文的我就看 OK 看。待会数学题如果出来的话，小虾会用英文帮你翻译，然后你就做答案。OK，fine，OK，fine，OK，fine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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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
选那个江主播，在自己就死定了。我中文其实到就是到六年级，后来我就没有再读。没关系，我们这个也都是小学的题目啊。对，这四年级我觉得可以试试看，可以试试看，反正就小夏可以哎。不行啊，小夏不可以叫，就现在还不能用。对，先叫小夏小朋友求救。你先选英文好了，国语还好吗？都平均发展。哇，你看现在小朋友都很会讲话，圆滑。竟然说小朋友圆滑，四年级国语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四年级的国语。选择题，瓜葛原是用来比喻何种关系？一师生，二朋友，三亲戚。你知道什么是瓜葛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知道瓜葛，广东话的瓜葛，对，哎、但不是拿来吃，讲好什么？我们不是拿来吃的哦，瓜葛，本来是比喻哪一种关系？是师生的关系，还是朋友的关系，还是亲戚的关系？有啦，就广东话，我同你冇瓜葛，就我跟你没有瓜葛，对啊，就是跟你切断关系。台湾国语也是这样讲，是吗？一样吗？你是瓜葛啊，毫无瓜葛。完全没有关系，但本来是比喻什么？我觉得，因为瓜跟就是应该是相连的，嗯，就那个感觉就是从那个藤啊什么生出来的，嗯、对不对？所以是什么？德运师就快分析出来，只差临门一脚了，他到底会选择哪个答案呢？对。科学怪人还蛮笃定的，都住巴黎圣母院，会不会太挤了一点？哎呀，已经按下去了。钟楼怪人应该是，但科学怪人好像是另外一个故事。无所谓，无所谓，都住一起。所以是什么？我问你，需要求救吗？还是你有自己的答案？我觉得，因为师生朋友都没有血缘关系哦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亲戚吧，亲戚，确定。支持我的声音了，哎呦，谢谢大家。他是也是质疑，对呀、啊，不理你们。好，我选三，确定。谢谢，再次谢谢。你要确定吗？不求救。哎，我要按吗？你确定就按啊。我先留着，我先留着 ，OK 吗 ？OK 啊。我跟你讲，第一次来的人啊，都有一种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他们不知道零元俱乐部的可怕，他们不知道进入零元俱乐部会成为百万小学堂的某种殿堂级人物，而且可能会上报纸。所以在这个一题都没答对，而且一直被人家耻笑，为了上报纸，我就上报纸了啦。这有曾经有人试过，就是一题就常常啊，是啊你啊。哦其实那边说没办法了，丢脸，太迟了。为什么不在我按之前讲呢？啊，因为这样就等于是给你提示的啊，对不对 ？OK 啦，这个其实是 common sense 啊，就是尝试。如果 common sense 都答错了，那就更糗了。所以瓜葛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瓜不是它瓜为什么要加葛呢？葛代表藤类的植物，就是藤蔓类的植物。那瓜有很多种瓜嘛。那瓜葛就是有藤蔓类的瓜。那藤蔓类是生在地上，你的根在里面，果在上面。它一定是讲亲戚，师生朋友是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。所以谈不上瓜葛这个词。OK。所以你的说法跟他是一样的。对，我是来看一下正确的解答是不是亲戚呢？心跳，你现在才心跳不快，你刚刚心跳不快，有点紧张。好，所以我要心跳表示你还活着 ，OK 的。真会安慰人，老天爷。好，好，接下来，你动作很多哎，你现在又紧张啊，紧张啊。数学我一定不会选，好，乡土我一定不会选。所以你就想给你选的吗？我选
英文我看，我觉得英文我是比较有信心，但就问题是你们的英文有时候很怪耶，就是有出一些我完全没有。你是长期发了我们的节目，觉得我们的题目很怪？好了，先来看看嘛，看看嘛，反正你可以求救啊。不行吗？英文吧，英文啊。你是在哪里念书回来的？加拿大，加拿大。但我是念法文的。哦，因为他是在Montreal 在东边的。对，我们来先来看一下六年级的英文。选择题 ，of a feather flock together 是指物以类聚，空格中应填入什么动物？一 birds， 二 pigs， 三 dogs。你看我干嘛？Feather flock 就是羽毛啊，应该不会是猪吧？猪不知道有没有 feather 啊？没有吧？Birds 吧，对不对？你不能问，再问别人。因为这题是要自己答的。OK， 有这么容易吗？这小学生的题目哎，不相信你可以浪费一张卡、啊，你可以浪费啊，没关系，你就浪费，你卡那么多，这耳都满满的。不会不是 birds 吧？怎么可能不是 birds？ 哇，所以好事情到你头上来的时候，你说不可能吧？我不可能入围金马奖，我不可能入围金曲奖，不可能这样吗？是不是 birds？ 你不要再看别人的啦。如果你觉得是 birds， 你就按下去说是 birds。如果你觉得不相信自己的话，你就求救，没有关系的。Come on， 来自加拿大的高材生。如果这个是 pigs， 我就认命了。如果这个是 pigs， 我就笨得像个 pigs 一样，知道吗？可能不是 birds 吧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的解答是不是 birds 呢？学校没有，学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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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哥，好，耶，六年级艺术与人文，赌上爸爸的名誉，我们来看一下六年级艺术与人文，还有用，哎，你干嘛拍桌子啊？《红楼梦》里的金陵十二钗没有以下哪位人物？一王熙凤，二秦可卿，三薛宝琴。薛宝琴是谁啊？哦，所以王熙凤跟秦可卿都有。有啊，我剧里面也有啊。王熙凤当然。所以十二个你都背得出来吗？应该不能全部了，就林黛玉、薛宝钗，就是元婴、叹息四个姐妹。嗯。然后史湘云，李有个李什么，就是那个他的嫂嫂，嗯，对，然后没有我就不记得了。那其他差四个，其他有演戏的人会哭出来了，你连剧里面名字都叫不出来吗？因为其他有些是丫鬟呢、啊，他们演的是丫鬟，丫鬟不在里面，丫鬟不在，丫鬟不是。OK， 好，所以你背薛宝琴是谁呀、啊？搞不好就是你没背出来的那几个人啊。不会，不可能，有这个人吗？所以你确定有王熙凤，确定有秦可卿？秦可卿，因为他很早就死掉了，所以我有点怀疑。嗯，但我确定没有，就是薛宝钗，不会有两个薛宝什么、啊？那你就按确定啊，赌上父亲与当贾宝玉男主角、女主角的那个名义，有没有？宝琴谁呀？好，啊，没事的，这个没事。没有，如果你答了没有四张卡，一张都没有用就下去了，其实也挺创举的啦。是吗？对，通常都会先用吗？通常有些人就觉得说你，因为你留的不用也是很浪费啊。那后面很难啊，那你不就要答到后面啊？不是，对啊，但这个。我愿意以我就是贾宝玉的那个名誉，嗯啊，赌上了，这没可能啊！薛宝琴是谁啊？我只知道我跟你讲这一题，对不对？会讲话、啊，
那这题如果答错了，我会把袋子寄给林奕华导演。好，好，就不演喽。谁怕谁呀？我们来看一下正确解答是不是薛宝琴呢？谁呀、啊？我不知道薛宝琴是谁。哪位？好，很强。哎、欸，你爸爸应该觉得很高兴哎。哇，但这个节目真的很累耶，很累。对啊，是你很累。很多人在这里都很淡定，然后就是你自己想一想，然后解答。你一直在那边动来动去，导播我才可以把我的压力就是排解出去。排解出去，对。好，好，答对三题很好了，答对三题一张卡都没用哎。多么难，多久没出现这样的来宾了？是吗？你让后面的这些参赛者情何以堪？压力对不对？浑身毫都流汗了，你压力。而且你是香港人员，对吧？香港人。综合活动是什么啊？就是综合活动。活动。我也不知道。谢谢你，很帮得上。当然，谢谢答案没什么好说的。都很想问健康与体育。对啊，健康与体育。不要自言自语了，你就选吧，你就选吧。不知道，你就选吧。综合活动，来看一下五年级的综合活动。时间提示黑题：珍珠奶茶里的粉圆呈黑色，是因为制作过程中加了焦糖色素，对还是错？不知道在哪卡。哎，他有信心哎，他有信心。台湾的艺人朋友们，哎，开始你们展现自己实力的时候。没有，我们讨论非常香港的同学都知道，我们。那当然啦、啊，对不对？珍珠奶茶是我们台湾的发明，国粹，只有我们台湾人知道。珍珠奶茶怎么都变国粹了？阳明国际，阳明国际，对对对对，出国比赛，对，好，所以什么？所以我们不能把这个秘密告诉香港。对。珍珠奶茶好喝的秘诀到底是什么呢？广告回来告诉你。你现在听你唱歌都称赞你是歌神，因为你真的很爱唱歌。爱唱跟会不会唱是两回事。整个走陈奕迅路线哦。我用的麦克风也是他那一支麦克风。他好可爱，他唱完自己也会唱完。不是，因为他们都歌手，而且金曲奖、进曲奖，觉得我觉得他们都听得如痴如醉啊。是吗？他们发来的，等一下去领便当啊。你真的很好。因为我们不能把这个秘密告诉香港。对，你们的答案是什么？你没有自己的答案吧？我觉得我们有啦，你刚刚讨论那么激烈，何韵诗说他觉得是错，他觉得是错，你们觉得呢？当然是错啊！焦糖不是我们台湾人玩意啊，焦糖是老外的东西啊，而且焦糖不会那么的黑啊。而且重点是粉圆其实它本身是没有甜味的，对不对？它是煮好了之后加了糖之后和在那边等才有。味道，应该不是加糖，对对，所以你们一致认同，认同就是错，对，好，错，一致认同错。我们来看一下一哥的答案是，要顺着，尴尬，一下要说我们不用老外的东西，而且我们不告诉我上个人这个秘密，整个超台外的，好不好？就算用了，也不能承认我们用。我们台湾人的面子。误导他，这是什么面子？烂臭！我们来看，我们现在看一下答案是对还是错，好不好？正确解答是不是缺对呢？啊！我们都错了，我也是选不对。粉圆呢是台湾传统的食品，那经过台湾人的巧思呢，把它发明成珍珠，那现在已经行销到国外，大受欢迎。那传统的粉圆原料大致上只有地瓜粉跟水，那现在呢常常使用到的是素薯淀粉，或者是再添加其他的淀粉，如太白粉或者是修饰淀粉等等。那早期的粉圆呢，颜色大多是白色的。那现在大家常常见到的黑色珍珠里头呢，则是额外的添加了黑糖或者是焦糖色素所制成。那在国外大受欢迎的彩色粉圆，它的颜色则是因为里头加了果汁或者是其他色素而来的。因此，这一题的答案是对的。我之前有做过这个饮料的工作嘛，那它事实上
如果你本身有加粉圆的话，那个糖就要加的比较少，不然就会变得太甜。太甜，就全糖事实上是给八分糖的样子。哦、对，它不会，它会把那个算进去。哎呦，你懂还蛮多的哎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刚好我懂。不要讲太多，不要香港人吃啊！我刚讲太多。对了，四题是用了一张卡而已哦。哇，来，接下来又可以选小朋友了。有那个学问的脸，哎呦，对，看起来很聪明，那应该也是平均发展了，是吗？对，官方说法，对，好，接下来，好，所剩无几了。那数学我真的不行，那你就挑你那还行的三年级自然与生小花。对，有点近视，看不清楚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三年级自然与生活科技。选择题：穿山甲是台湾重要的保育类动物，关于其叙述何者正确？一、口内没有牙齿；二、属杂食性动物；三、全身不具毛发。台湾题：穿山甲是台湾重要的保育类动物。哪一个是对的？我有见过真的穿山甲，嗯，在哪里拍过一个节目，然后他们有拿了一只出来，这样在台湾吗？不是，在柬埔寨，柬埔寨，对 ，OK。所以你看过真的穿山甲？不是广州，等一下，柬埔寨跟广州差蛮多的，这位太太。但我没有看他牙齿有没有牙齿啊？这个还是拿卡好了，拿卡。所以好人是好人是你可以参考他的，对。好人卡，嗯。所以你看过真的穿山甲，但是你没有很确定有没有牙齿，它吃什么，有没有毛发这件事。嗯，对 ，OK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应该也好像全部都对耶，所以才比较难选嘛。我们来看一下晶晶的答案吧。好，晶晶的答案是。好啊，好，确定，对。洪明哥，该不会这个又是秘密，不能告诉香港人吧？没有，这个秘密是连我们自己都不知道。看一下正确解答是不是口内没有牙齿呢？来，接下来要选。我算过了，算过了。嗯，我觉得现在我还有。这张卡，这个卡就过分了。然后你很融入我们的节目，对。我还有这张卡，我应该选一个我最不行的，最不行的。其实有两个我都不行啦，数学跟乡土。OK， 但数学吧，数学。我觉得乡土有时候还是可以选。哦，对啊，乡土也有可能像刚刚那样啊，是问答题呀。那就没办法了，听天由命了。好，所以你要先选数学，五年级数学。怎么一副很害怕的样子？问答题：甲乙两数加起来共284，如果再加上丙数时，三个数的平均会比甲乙两数的平均多8，请问丙数为多少？哇，这一题啊，你把甲乙丙啊分成变成 A B C， 搞不好你就会了。两数加起来共284，如果再加上这个三数 C。平均会比哦，我连题都看不懂。你可以的，数的平均会比，你可以的。我可以直接就问他们算了吗？啊，算都不算，算了。你妈妈不是数学老师，我不行。你妈妈对于你数学不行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就你是认命啊，我们一家人都很认命。什么意思？就算了，就你不是猜我才变歌手啊，我没有去。做那个学术研究啊，你是不是还有哥哥？但是我哥哥数学很强，对啊 ，OK。所以好啦，如果加上
加 S。好了，我直接用这个好了。啊？放弃？他们还在算。好。哎呦，晶晶也算出来了。好，他已经抽卡了，所以你可以说答案是多少？150。一根 B。一根 B。150。品数是多少？哎，其实 C。高。150。没错啊，150啊。150。好，没关系。我们来看一下小朋友的答案是放弃了。166。为什么？哦，为什么？等一下，哎，你看，你刚算出来加一两个平均是142。啊，八要乘以三呐。三个，所以三个数平均是150。150，对啊。八乘以三加150乘以三是三个数加起来。啊。哦。对。我们来看一下正确解答是不是166呢？哦。所以是不难，要乘以三。我觉得这一题你应该要拍起来回去问你妈妈，然后你妈妈说 What？ 你连这个都不会答 ？Oh my god！ 你是我女儿吗？她用广东话。Oh my god！ 你系我女咩？哦，是不是不难？可以了，对不对？陷阱，那你们算到150就停了，真的是老板就是老板哈。没有算到150，算到150就觉得自己很屌。哎，对，答案出来 OK。生活应该会吧，嗯，一年级耶。那我们来看喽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一年级的生活。哇！问答题，巧夺天工，猜一个字。好，猜字。没办法咯，我都不知道哎。勇敢抽出小虾卡，好，来喽。啊！我赢了！天满脑门，手托你美女。好嘞，这是你的点歌吧？这是宝仪老师点歌时间。我想看你跳这支舞。他也不知道啦。这是什么啊？Call me baby。我天，小虾，你要认真啊！这个节目你只是坐在旁边没事，偶尔上来又不会，这节目做不了多久哦。不要再吓他了，不要吓他了，他压力很大，所以要自己才去考硕士啊。想说学历高一点，坐在那边比较安心一点。你的手，你要写这个字，你怎么了？你知道了，我会了，你会了，你会有灵感，真的假的 ？OK， 真的吗？我会了，好，按下去，是吗？参考一下，他不见得对，他演技平常如何？演技对，你演的，你好像真的很会，他演技蛮烂的，所以他会就是会，不会就是不会。那你也知道，有时候他会误以为自己会，你知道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小虾的答案是。因为啊，上面是天，天，嗯，要把弓拿掉吧。哦，那天呢？巧呢？巧就是它多巧多了，这只是一个形容，所以跟巧是无关的。对，所以你要用它的答案吗？好啊，请按确定。哇，毫不犹豫，他们都不 A 了，他们都不 A 了。为什么小佳竟然会这一题？我们来看一下正确解答是不是人呢？是。哎，我运气真的很好哎，今天，对不对？他平常他其实有几次答对的。啊，他今年答对率还比较高，今年才刚开始。对，去年在维基百科是说大概只有20%左右那个。1、2、3、4，你已经答了7题嘞，对不对？真的不要小看香港人哎，妈呀！好啦，接下来就是要靠自己咯，就没有选择啦，我一定不会选乡土啊。所以你要挑战健康与体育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四年级的健康与体育。选择题，篮球运动起源自美国，最初比赛所投的篮是装什么水果？一橘子，二桃子，三苹果。
橘子、桃子、苹果。照一个常理来说，应该是橘子。橘子，颜色啊，太迟了。嫌他们 Q 的太迟了，没有，他们觉得很错的时候就立刻会 A 啊。橘子，橘子啊，因为篮球是橘色的，而且这你要，而且美国产橘子，加州，现在不能说，现在不能说。所以他意思是，就是他本来是投那个一个篮子吗？对啊。请问那个篮子本来装的是什么水果吗？哦，所以它不是要投进去，它是 basketball， 那个 basket 本来是装什么水果？应该是橘子，确定？好弱，好弱，好弱，好弱！你干嘛？你这个啊？隔运师嫌弃观众弱的话，这题可得要靠自己答对哦。错啊！所以你觉得就是美国产橘子，然后篮球是橘色的，而且它是圆的。哦，苹果跟桃子是三角的，四方形的。对。OK， 橘子，我应该也觉得是橘子嘛。我也觉得，如果这样问，应该是橘子，因为加州产橘子啊。嗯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他刚刚讲的也对，桃子跟苹果都不是正圆形。橘子比较圆。对，而且篮球弄出来，你干嘛弄成那个颜色？你为什么不弄成黑色，不弄成黑白的呢？足球啊，所以啦，这听起来非常有道理哈。来看一下正确解答是不是橘子呢？啊，错了！你现在演贾宝玉哈？不是，我在演林黛玉，林黛玉才会这样子。答对了，为什么？历史上的第一场篮球比赛呢，是1892年在春田市，春田花花又怎么？春田市的青年会举行的，最初是在体育馆的两端的墙上10尺挂两个桃的篮子，因为当地是盛产桃子。哦，哪里啊？春田这个地方不是，就可能就不是在盛产橘子或者苹果的地方，所以。它本来是装桃子的啦，好吧，这个我无法答对。是我如果不选橘子，就会选苹果，就永远都不会选到桃子，永远都不会选到，那就没办法啦。好，最后我们来自香港的朋友答对了7题。我这次的歌其实有大师的加持，就写词的是林夕老师，哇，那写曲的是择日生，就写爱情转移的作曲者，所以你整个走陈奕迅路线哦。我用的麦克风也是他那一支麦克风。哎呦，在录音室，陈奕迅跟何韵诗有接吻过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哎呦，所以今天何韵诗来污点了，哎，这原来是成污点。没有，你如果要有他的神韵的话，你一定要学讲话。他真的是完全停不下来的，你知道我跟他是同一个 studio 旁边，然后我常常就很怕他按我的门铃，因为我知道我一开门他就起码讲个半小时，超可怕的。所以他叫吹神啊，超可怕的，他很会吹牛吹水啊，真的。